耳机下。喂，怎么还没来？我对着话筒有些不客气的道：一会儿男团的人就要到了，我一个人忙不过来，你快点。电话里助理气若游丝地回道：我到了，找地方停车呢。从中午忙到夜里，几个活力四射的男生又唱又跳，把我折腾到两眼发黑。他们听不懂我的意思，我也不会讲韩语，翻译又表达不清楚。一整天下来，我几乎累到说不出话。第二天还要跟投资方开会，一想到他们可能会提出各种奇葩的想法，我的心情的确有些炸。我整理好文件的时候，临近午夜，调音台的方向传来了一阵鼾声，一个人正趴在一旁的小桌子上睡着了。那是累倒下的小李，口水正从他的嘴角缓缓地流出，滴到了散落在桌面的歌谱上。我只是轻轻地推了推，没想到他竟猛地跳了起来。一瞬间，我看到了他的脖子上有几道暗红色的抓痕，大约有5公分长，很细，已经结了痂的部分看上去还是有些红肿。很显然，他刚从噩梦中惊醒。我打量着他惨白的脸色，一时不知该说些什么。你那怎么弄的？我手指了指脖子的位置问道。小李立时眉头紧皱地摸了摸伤口道：不知道啊，我今天早上起来就觉得脖子特别痛，可能是昨晚睡着了之后挠的吧。你注意一点，好像发炎了。我望着他的伤口，有种说不出的感觉，想了想，接着道：我送你吧，你今天别开车了，明早我去接你。因为他的状态很不好，据他说有些发烧，但他又坚持不想去急诊，想早点回家。我只好把车开进了小区，送他上楼。就在打开房门的一瞬间，屋内的一个身影迅速闪过。客厅的灯是亮着的，我先是一怔，接着便立时明白了他为何精疲力尽的原因。而他却还在装腔作势的道：诶，我出门时没关灯吗？我望着他土灰色的脸，伸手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无奈的道：晚上别折腾得太晚，注意身体，明天还要忙一整天，早上我就不上来了啊，给你打电话就赶紧下楼，别磨叽啊，我先回去了。电梯门打开，一阵微风吸入，带着墙上的指示牌发出一阵沙沙的声响。第二天上午，我在楼下等了整整15分钟，小李才不紧不慢地走出单元口。我当时很生气，但看到他面无血色的脸时，惊出了一身冷汗。我心里想什么不必赘述，而他倒好，一上车就闭着眼睛昏睡了过去。车子还没驶出小区的大门就被拦了下来。你好，见过这个人吗？我按下车窗，一个戴帽子的男人手里捏着一张 A4 纸道：没有。我只看了一眼就被吓懵了，那是个什么人？我的天，满脸的皱纹，细小的眼睛深深地凹进了眼窝，一条缝一样的嘴巴
微微地张着，看起来极其瘆人。这个人失踪2天了，看见的话及时跟我们物业联系。他刚说完，我就关上了车窗。就在那2秒多钟里，我扫了一眼照片下的几行字，其中一句话不禁让我倒吸了一口凉气：患有严重精神疾病，时有暴力倾向。下午好不容易搞定了男团的华语新歌，就在配合录音师导文件的时候，啪的一声响，移动硬盘掉在了地板上。我看着魂不守舍的小李，心中大骂没用的东西，连个硬盘都拿不动了。可是艺人和资方都还在，我只是瞪了他一眼，没有开口。你怎么回事？带人走后，我忍不住发了火。我昨晚怎么跟你说的？小李的脸色越发难看，我注意到他的脖子又多了几条伤痕，昨天的地方已经开始化脓了。他解释道：我不是故意的，李老师，你知道我一向睡眠都不太好，这2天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老做噩梦，每天醒来身体都很累，可能是这最近工作压力大，过2天就好了吧。我一听立时火冒三丈，你少装蒜，别以为我没说就当我不知道。小李一脸懵地望着我，张大了口道：什么啊？你还装？点不醒你了是吧？我不客气的道：我没有权利过问你的私生活，大家都是成年人，你爱找谁陪你都行，但是请你不要影响到工作。我问你，你昨晚是不是一个人睡的？话一出口，小李几乎要瘫倒在地上，2腿一软，向后退了几步。我没有，他惊恐的道：这几天我都是一个人啊。是吗？我质问道。昨晚开门的时候，我分明看到一个人，那是谁？啊！小李面无人色地惨叫了一声，坐到了地上，他的嘴唇颤动着，额上尽是汗。是不是穿着紫红色的衣服？他2眼发直的道。我回忆着，紫红色的衣服，好像是，又好像在哪见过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小李捂着脸崩溃的道：这两天，我总是做同一个噩梦，一个身穿紫红色衣服的老太太，一直盯着我，她的眼睛怎么了？我问道。好恐怖，好恐怖！小李的脸上冒着汗，发疯一般的道：他没有眼睛。我的助理比我小几岁，本地人，家境很好，工作没几年，家里就帮他购置了一套房子，就在我家隔壁的小区。我记得他说过，因为他有梦游症，所以出于某种目的，他在卧室和客厅都安了摄像头，可是他却从来不敢回看。把你手机给我。我进入程序，打开了监控的回放。客厅的灯亮了，小李关上大门，脱下了外套。也许是室内过于热燥，没一会儿，画面中的小李有些烦躁地将大门突然打开，他的表情这才舒缓了下来，悠闲地躺回了沙发上。
画面快速闪过，小李戴着耳机一动不动地躺着，他睡着了。那副白色的耳机却仍然塞在他的耳朵里。突然，一个瘦小的身影进入了监控的画面，是那个失踪的老太太。她怎么会跑到小李的家里的？我不禁心头一紧，因为我立时想到上午的那张寻人启事。只见老太太缓缓地走进了客厅。正当我为小李捏一把汗的时候，她已经转头走进了卧室。就在这时，画面里传来砰的一声巨响。一阵风吹过，大门被狠狠地关上。小李被吓得从沙发上跳了起来，他揉了揉眼睛，走进了卫生间。我立时将画面切换到卧室，监控里可以听到些许细微淋浴的声音。可是卧室里没有一个人。我浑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。那个老太太呢？我不断地放大着每一个角落，却依然看不到她的身影。10来分钟后，房间的灯光被关掉，摄像头立时开启了夜视模式。画面中的小李一头钻进了被子。不得不说，摄像头的清晰度非常好，我甚至可以看到小李睡着时脸上的肌肉跳动的细节。也就在这时，本来安静的卧室里突然出现一种刺沙刺沙的声音。我的心快要跳到了嗓子眼，那到底是什么声音？一个瘦小的身影从床下爬了出来，他的指甲又细又长，深色的外套幽幽地泛着光，一双黑色的布鞋在地板上摩擦，不断地发出刺沙刺沙的声音。他在向床沿靠近，接着慢慢地爬到了床上，用被子盖住了身体。小李翻了个身，露出左边的耳朵里还在塞着耳机。他身后的被子动了动，露出了一张满是褶皱的脸，眼窝很深，眼睛很小，小到从监控中只能看到2个点正在发出诡异的光。他的嘴角微微的扬起，又细又长的指甲缓缓地伸向了小李的脖子。